好久之前就想拍 vlog 了，设备买了一个又一个，但又不知道拍些什么好。过去的一年自己忙来忙去的，虽然不知道忙了些啥，但也算是做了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没赚钱，但也没饿着。开头的闹钟是后期加的，这一年除了早上要赶飞机，基本没设过闹铃。咖啡是每天的必需品，要不然一天都没精神，而且还会头疼。和装小资没有半毛钱关系，虽然我做的咖啡一般，但真心喝不惯那些9块9的饮料。这是我养的3条小鱼，网购的，刚收到的时候只有5-6厘米长，一条翻肚了，一条不动弹，只有小黑还算正常。抱着大不了冲马桶的心态养了2天，结果都活过来了。其实它们还挺好养的，勤换水就行。网上说它们的视力不太好，要把食物放眼前它们才会吃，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有点被惯坏了的感觉。有没有人和我一样，不管做什么一定要找个长视频放着当背景音？有的时候找视频比洗澡的时间都长。那些电影解说，想刷的时候刷不到，不想看的时候滑2下就出来了。其实我很少把衣服挂起来，我有2个洗衣篓，一个装洗干净的，一个装穿过的，2个筐几乎没同时空过。虽然这栋楼有3个电梯，但是不知道是程序没编好还是小孩太多了，电梯挺难等的。有一次听到一个外卖小哥向另一个外卖小哥传授经验，说这个小区的外卖要留到最后送，要不然其他订单一定迟到。幸好我的作息时间和大部分人的不一样，基本都错开了高峰期。那几天格外喜欢听这首歌，和你们分享一下吧。我先安静一会儿。没问题，一起来听 Imagine Dragons 的 Give me some time to think. I'm in the bathroom looking at me. Facing the mirror is all I need. Wait until the Reaper takes my life. Never gonna get me out alive. I will live 1,000 million lives. My patience is waning, is this entertaining? Our patience is waning, is this entertaining? Got this feeling, yeah, you know, where I'm losing all control. There's this magic in my bones. Got this feeling in my soul. Go ahead and throw your stones. There's this magic in my bones. Playing with the stick of dynamite. There was never gray and black and white. There was never wrong till there was right. Feeling like a bullet hurtling, seeing all the vultures circling, burning in the flames I'm working in, turning in the bed it's darkening. Our patience is waning, is this entertaining? Our patience is waning, is this entertaining? Got this feeling, yeah, you know, where I'm losing all control. There's this magic in my bones. Got this feeling in my soul. Go ahead and throw your stones. There's this magic in my bones. There's this magic in my bones. 晚上买了半只鸡，先给洗一洗，再简单切几刀。快看，虽然我做的菜板都是拼接的，但我自己用整木的。这小子，这老家伙坏透了。这是我来深圳后的第2块菜板，第1块是在外卖平台15块钱买的塑料菜板，后来让我剁碎了。这张是一天下午花了2个小时现做的，因为那天晚上我要做饭，没菜板用了。对于拼接菜板最大的担忧应该就是浇水对健康会不会有影响。也有客户问过我，一开始还会耐心的解释，而现在的回答是，我妈用的就是我做的拼接菜板。但不是所有木胶都适合做菜板，不要曲解我的意思，我可没说市面上所有的拼接菜板都可以放心使用。其实我平时不怎么吃主食，但是今天突然想吃面了，可能是真饿了，也可能是差这么一包面就不能免配送费了。
买都买了，就给做了吧，估计他挺不到我下次做饭了。自我感觉算是会做饭的，这应该算是在西方国家留学生的必备技能。现在已经好很多了，基本上什么都能买得到。记得当时刚出国的时候，一袋国内带过去的泡面都能当硬通货。其实今天做的有点多，要搬家了，冰箱里的东西尽量打扫打扫。吃着吃着就吃完了，让我立即刷碗是不可能的，但是锅得给刷出来，要不然明天可能就生锈了。开锅不难，但何必费那个劲儿呢？它们的学名叫墨西哥盾口螈，或者美西螈，俗称六角恐龙。脚是犄角的角，不是胳膊腿的那个角，长得丑萌丑萌的，有点可爱。然后又磨蹭了2个小时，是时候干点正事儿了。